各位，虽然说上一集结尾我说希望这一集是燕巢的春，在一月份的最后一集嘛，对，今天是1月30号，啊不，我讲什么？今天是 day 130，但是今天实在太意外了。前情提要，我住在燕巢的宿舍，我们房间有4个人，其中2位都确诊了，被送去住隔离室。第3位也陆续中标，自主管理中。于是整个房间剩我一个人幸存，但是距离放寒假还有一段时间，我还要在这里待上5天。而经历了前2集的遭遇，终于，我必须帮我确诊的同学拿药，所以我来到南，现在要去马可先生，没有的话应该会去爱的。我是真的不敢相信，我居然还可以在放寒假之前再一次看到市区这种地方。我原本想说我就安安稳稳的待在燕巢就好了，不过这样子也好啊，毕竟我有一个室友确诊了，但是不通报，等他自然康复之类的吧。直到现在还是一尾活龙啊。前天看到我室友拿布拿藤回宿舍，这个地方是男子热闹算市区的地方，我甚至不需要开 Google 地图都不会迷路哎。哦对，这边还有一间我觉得很难吃的，之前讲过的红豆吐司那一间叫做巴特爆浆汉堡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，去看那一段就好了，因为那部影片很长。哇，更晚了哎！我之前是大概3点来就有了，我不可能在这边待到4点啊。只有上一集很难吃的全麦吐司，可恶！再给巴特里一次机会，没有的话那就没机会咯。葡萄吐司，我考虑一下。刚买了多纳兹的特浓牛奶吐司，就是鲜奶取代水的那种。我居然可以在放假之前又来到全联。我真的是很感动，天哪，太感动了。这一个就是多纳兹的香浓牛奶吐司，然后这是药，然后还有一堆有的没的。好了，现在可以回去燕巢那个毒窟了。不要在这边确诊，不管我有没有通报，只要我确诊了，我就是没有任何益处。所以我今天已经办了提早退房，提早离开有一个好处就是，他只会检查你的个人物品之类的，个人的位置有没有干净啊，就这样。我不晓得我没有跟你们讲，2个室友被隔离，要寒假。过好几天才可以收宿舍，那我觉得我很幸运啊，我到现在都是零症状的状态。我觉得是因为我大部分时间离开宿舍，然后又都戴口罩保持距离，所以就算我跟确诊者住在同一个地方，我也不会有什么接触到。那今天我除了上课以外，我还有2个任务，第一个就是帮室友外送吃的，第二个就是办理他妈的退房，然后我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而且上课要迟到了呢。的气息还有良好的地理位置带来的云海跟星空，带入它里山特有的。This is 一个上课钟离忘记拿包包的蠢蛋。高科大蠢蛋。好了，剪片先剪到这吧。我要出发去上下午的课。
家遵守防疫。干，刚刚那个报告真的很勇，我几乎都没有把他确诊没通报的事情讲出去，他直接上台，他直接说我确诊了，但我选择不通报。我操！啊，桌子其实我也没用过。后面是隔离区。逃离这里。快点快点，车子要来了。快点快点，车子要来。好了，是时候要跟这个地方说再见了。